这次所展示的是全自动影像辨识巡边雕刻机，是一款带有震动刀刀具和视觉系统的数位 CNC。此设备配备有 CCD 相机、HSD 主轴、真空工作台。C 轴采用 T-by 滚珠丝杆，Hi-Win 直线导轨，手持控制器，可自动辨识大尺寸城市设计，无需输出雕刻路径，辨识功能好，定位速度快。标记点，复杂形状切割，具有断点记忆、断电续雕、加工时间预测等功能。KT 板切割，可铅笔绘图，边缘定位。MDF 板切割。本系列产品可适用于广告行业 UV 喷绘后期产品异形切割、巡边雕刻切割，也可广泛应用于电木板、PVC、压克力、PS、KT 板覆膜雕刻、巡边图案切割，操作方便简单，易上手，是广告行业不可多得的一款雕刻设备。